其实我明白，我和从前的我已经分开很远很远。寂寞时间中的两颗心，寂寞城市中的每个人，我们相遇相拥，互相猜测怀疑，一边微笑一边流泪。那些激情后的陌生，被利用的信任，累觉不爱的心，任性错过的人，伤痕累累才懂，认真我就输了。有些人走着走着就散了，有些事看着看着就淡了，有多少无人能懂得不快乐，就有多少无能为力的不舍。有些人想着想着就忘了，有些梦做着做着就醒了，才发现从前是我太天真，现实又那么残忍。城市中的每个人，昨天好玩吗？昨天玩什么？那个肉干送礼，真的，我今天真的去买肉干，yummy， 真的肉干好吃哦。所以小猪你好吃吗？你是指哪个部分？水当当，晚上好，欢迎汪。谢店长妈妈柚子，欢迎归合回来，谢谢分
是喝喉糖。我好像真的要买一颗柚子，然后把柚子戴在头上，因为浪好像说，就是中秋节那天有报名角色扮演的，就是中秋节的特别活动，好像可以得到一颗勋章。我就在想说，我要怎么装扮？嗨，我鱿鱼来了，鱿鱼晚上好，鱿鱼好久不见，鱿鱼跟大家问好。欢迎高高。家里发生一些事情，然后现在上课也比较忙，所以最近比较那个时间没那么多。对，他调整好状态后会重新出发的，大家再等他一下好不好？他家里，他爸爸那个就是不太方便。翻白眼，慢慢的，慢慢的，没有，没有这首歌。女人最大的悲伤，就是只剩下追求躯体上的慰藉。等你。加油加油，大家一起加油。一只爱上的猫倚着铁窗舔着大脚的香，一张白色床单揪成一团不知所云的凌乱，谁的烟头尽管嚣张扩散力不乱，带乱的贪婪，谁撑的伞一点温暖，究竟是天堂还是苦难？在深夜的顶端，时间总是过得比时钟还慢，一旦还没风干，抱着皮肤一层隐形的惆怅。